가슴 속을 지나면 쏟아질 것 같이 선명한 별들. 前段时间朋友送了我一对红酒杯，一直没有机会用。今天刚好下班早，便去买了几瓶酒。有了酒，自然就想好好做顿饭。我一直喜欢吃一些汤汤水水的东西，一是自己做来十分方便，营养均衡又不油腻，二来慢炖似乎更加贴切我休息时本身的状态，又少了些油烟，一举两得。今夜的火焰尤其蓝，像是深海和黎明前的夜空，美无处不在，你有发现吗？不管是酒杯还是这个锅，能够留在身边的每一个物件，似乎都留着人与人之间的情谊。我最近时常感到心中有一团火焰，也产生了一种非常斗志昂扬的情绪，这在我的性格里很少见，因此也格外珍惜。你也有过这样的感受吗？道上长相思，属于自己的夜晚也即将开始。有火的夜晚本身就会有些与众不同，除此以外还有音乐、美酒以及温暖的灯，这便是独处时的自在与惬意吧。이제 함께 할 거야.